今天讲讲帕萨特车上被你们误解的3种刹车异响。第一种就是我们停车时间过长以后我们的刹车碟片生锈然后发出了一点声音。第二种就是我们的电子手刹拉上以后我们人在上下车的时候或者车身晃动的时候整个车身会发出吱嘎吱嘎的声音。第三种响声就是我们的车子停放时间过久以后我们的电子手刹解开了，然后车子动不了，然后用力加油门，整个后轮会啪的一声。我们先解释第一种正常的响声就是我们的刹车碟如果在阴雨天气或者说暴露在空气中潮湿的话，我们的刹车碟是自然会生锈的，这是很正常的一种现象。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上都有一点点锈迹了，加上我们的刹车片铁粉含量比较高，两边摩擦的话在我们刚刚起步或者行驶一段时间的时候刹车片和刹车碟需要磨掉这一层锈，这个时候就会产生一点点沙沙的响声这是很正常的，你只要跑一段时间就好了。在阴冷潮湿的天气生锈是一种很正常的现象，并不代表你的刹车片和刹车碟有任何问题。第二种声音就是比如说我们停在这里我们车子拉了手刹，大家要知道我们的手刹只是刹的我们后面2个轮子这个时候我们的车子停止状态是 P 档， P 档只是锁止的前2轮，并且不是100%锁止，有一定的间隙。这个时候我们前面的2轮是有很小的活动间隙的，而我们后面2个轮子是锁死的状态。那这个时候我们晃动车身，或者说从后座上下来人或者上人的时候，那我们的后轮和整个车身的连接件，或者说你的刹车片和刹车碟之间都会产生一种摩擦的声音就像钢铁之间摩擦的一个声音很清脆的声音。这种情况也属于一个正常的情况。第3种异响就是我们的电子手刹只刹了我们后面2个轮它是通过一个电机把我们的刹车碟和刹车片紧紧的夹在一起。那因为时间过长，它刹车碟和刹车片都有可能有一些锈迹，那我们的电子手刹解开以后，那我们的刹车片和刹车碟没有完全的分开，因为有锈迹，它们已经紧紧的联系在了一起。那这个时候我们再往前走的时候，因为刹车碟是随着轮子而动的嘛，我们的刹车片是固定在车架身上的，所以说这时候有个冲突，那这有个力量往前拼命的奔跑的时候，把这一个锈迹活生生的给崩开了这是很正常的一种现象只是当时崩开的时候后面的响声会稍微有点大可能有些不懂的小伙伴就有一点惊慌。讲了3个被大家误解的刹车异响，你明白了吗？如果有不明白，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明司机，欢迎关注，也欢迎加入我的粉丝群，一起聊聊帕萨特。